这2天啊，我们说了一下，就是不同的气泵给这个船打气。那么这样，咱们今天这个船啊，正好是3个主气室。那么我们让我们的员工呢，把这3个主气室用3种不同的泵啊打起来。这个呢是一个12伏的电泵，这个带一个多功能的电池箱，大家可以看到啊。这种电泵呢是带这种压力限位的，你看它里面这红圈是 PSI 显示，我们把这个指针调整到3，也就是它打到3的时候，它会自动停车。这个呢就是所有的船标配的这种脚踩泵，你看这样一踩就充气了。那个呢是我们叫手动双筒高速高压打气泵，大家可以看到啊，它最多能把这个船啊打到28个 PSI， 这不是有档位吗？第1档是最快最大流量，第2档呢是带流量带压力，第3档纯打压力的。那么现在呢，我们就可以开始让我们的员工打这个船了。这是一条4.3米的船，开始吧。这个是可以看到气压显示的。这个泵的缺点呢，它有一个叫加压阀，给这加压阀关上之后，它就是最大的流量。给打开之后呢，它的压力就会大一些，这块都有这个标识。但是呢，它就是看不到你打到多少压力。那个泵的优点呢，就是在于我可以看到压力，大家可以看到，我可以看到压力啊。这个是外置吊点，大家可以看到啊，就是你不用再通过一个船底下的一个抱带把这个船起吊了，直接吊这里就可以了。我们看了一下这个脚踩泵，把它打到的压力呢是 2.2， 但是呢就已经通过人力一个人的人力就打不动了。但是呢底下这个拉丝气垫这块啊就必须得打到14个 PSI 了。那么现在我们用脚踩泵，最多呢能把它踩到3个 PSI， 怎么能让它到14个 PSI 呢？这样还是2台泵，这样呢这一台泵拧到14个 PSI， 用电泵打，那边那个气室呢用脚踩泵。我们看到现在它打气儿已经非常困难了，我们就可以调到2档。调到2档呢，就相对来说较为轻松一些。换到3档，你看它换到3档还可以非常轻松的在打气。到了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有关于那天说那个拖船这块，你看这2个钩，船底下就这2个钩的方向，它是向这个船前进的方向设置的，但是呢，你看这个钩，这个是上下设置的，所以说你在这样一下蹬的时候，就很容易把这块啊给蹬开裂了。所以说呢，你在使用的时候，像我跟你说那种方法，先穿底下那边的2个环。然后从这块穿出了一个导向绳，系到那个前面的船上就 OK 了。现在呢，这一条船啊就完全的整备完毕了。就我说这个整备完毕呢，你可以看到这4个主气室，我可以保证每一个气室的压力都是一样的，因为有压力表嘛，对吧？如果说你不一样，就好比说就这2个气囊的气室不一样，它的软硬就不一样。那当这个船外机在做极限转弯的时候，你往那边就是你往右转的时候它软，你往左转的时候它硬，那转弯的角度就不一样。这个对于你来说啊不是一件好事，起码呢它也不舒服。